嗨，我是 Aben。今天我要给大家介绍一个简单操作的网赚方法。你不用露脸，不用拍视频，只需要简单的用免费素材，就可以做出一个属于自己的视频，上传到 YouTube 赚钱。影片的前半部我会给大家介绍用免费素材混剪的频道，然后看一看这些频道每个月到底能够赚取多少美金。接着呢，我会分享10个免费素材网站。如果你已经开始你的 YouTube 频道了，你也可以用这些免费素材来为你的影片加分。在影片的最后，还会手把手教你如何制作这种影片。Boom Channel 是一个讲关于 YouTube 赚钱以及网络赚钱的频道。如果你感兴趣的话，记得一定要订阅这个频道，并且点开旁边的小铃铛，这样 YouTube 才会通知你，你就不会错过任何一个帮助你赚钱的机会。一部不露脸、不拍视频的影片是由几个部分组成的：视频素材、图片素材、背景音乐、音效、配音、文字和贴纸，这些素材都是可以免费获得的。你只需要把它们组合在一起，加入自己的文字和内容，就能够制作出一部影片了。这种方法特别适合2种影片形式：教育类影片和激励影片。Alex 这个频道谈论富人、财富以及奢侈品这种性质的内容。如你所见，前10名世界上最昂贵的手表，前10名世界上最昂贵的狗，以及前10名世界上最昂贵的水果等等。我们具体看一下它的影片是如何制作的。这部影片大部分都是利用视频素材或者是图片素材，把它们拼接起来，再加上配音，就能够制作出相关的影片了。我们可以去一个免费视频素材和图片素材的网站 Pesos， 然后搜索奢侈品。你可以看到这里有各种各样的奢侈品视频，有名贵跑车，有豪宅，有高级美食等等。这里显示大概有16000张照片以及783部影片供你选择，你可以完全免费的使用它们。那我们算一下这个视频每个月可以赚多少钱。近1个月它有687万的观看次数。如果说你1000次观看有2美金的广告收益，那这个月它总共赚了大概14000美金。除此之外，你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加入的按钮，可以加入成为他的频道会员。每个月的会员是10马币，大概2.50美金，可以得到一些会员的福利。除去 YouTube 的分成，大概还有1.50美金。这个频道有340万位订阅者，如果有1%的订阅者加入会员的话，每个月就有另外的51000美金的收入了。他只是通过这些非常简单的视频，每个月就可以最少赚到了5万美金了。好吧，我们不要只是说头部的例子，我们也举一些中型频道的例子。这个频道 Animal Facts 主要是讲关于狗和猫的内容，比如这部影片10种最容易训练的小狗，这部影片世界上最漂亮的狗品种。这是以免费素材混剪的视频，从视频素材到图片素材，从背景音乐到音效，都是免费素材网站可以拿到的。这类视频制作起来也很简单，只要收集尽量多的各类素材和文案，合理剪辑即可。同样，它非常适合制作科普类的视频，而且长期有可看性。近1个月，它只制作了3部影片。你可以看到这3部影片只有大概8000的观看量，但是你看它1个月居然有70万的观看量。这就是 YouTube 频道的好处，所有你上传的影片都会一直保留在你的频道，只要还有人观看你以前的影片，就可以帮你赚取被动收入了。现在每个月它还可以赚到大概1400美金的被动收入。Be Inspire 这个频道有很多激励人的影片，励志类的影片大家应该都看过了。很多这种视频非常的好做，你只需要找一些励志语录或文章，再配合上不同的视频素材。这些视频素材的范围可以非常的广，可以是一个人在学习，一个人在健身，或者是自然风光等等，主要是场景与文字的结合，加上背景音乐和配音就完成了。等下我就会示范以励志类的题材来用免费素材制作一部短片。我将向你展示的是，你会发现视频下面的描述栏里面有他们自己的官网，也就意味着它可以把这个流量引流到一些其他的平台上。例如这个视频1200万的观看，如果按照转化率只有1%的角度来想，就意味着有12万的人被引流到他们自己的官网。那12万的人如果按照打比方只有1%的转化率去购买了这个官网的商品，那他这个收入也是很可观的。如果你也想像以上所说的频道主一样，可以在 YouTube 赚钱的话，建议你可以在下面的描述栏参加一个70分钟的免费培训，
教育你如何运营 YouTube 频道。那么免费素材应该在哪里找呢？进入这个部分之前，可以先帮我点个赞吗？大家在下载免费素材的时候，是否有考虑过这其中的版权问题呢？你知道在网上免费下载的素材不等于可以用来二次传播，也不等于可以用来商用的吗？其实版权问题是相当复杂的，具体的情况还是要看相关的授权许可，最好是能够找到那些免费的，不需要注明出处的，以及可以商用的素材，也就是我们通常所说的无版权素材。接下来我会给你介绍几个免费好用的无版权素材网站。Peso 是非常知名的无版权视频素材网站，里面提供了大量的高清视频素材和图片素材。在右上角，我们可以把语言切换为中文。Peso 的素材都可以免费并且商用，只要你在搜索栏里面输入相关的关键词，你就能够搜索到很多相关的搜索结果，然后选择你要的直接下载。Peso 也是有手机的版本，所以像我这种用手机制作视频的人，就常常会用 Peso 了。另外一个类似 Peso 的网站是 Pixabay，Pixabay 提供超过190万个高质量视频素材和图片素材，它们都来自用户社区。这个网站也可以把语言切换成中文，点击这个 Discover， 然后选择这个地球的图标，就可以选择你要的语言了。我很喜欢它搜索的功能。图片素材的话，可以选择不同的尺寸和不同的类别。我最喜欢的是可以选择透明背景的图片素材，还有黑白的图片素材。通常最上面一排都是要付费的，然后下面都是免费的。一般来说，可以免费下载的视频都可以直接商用。如果你觉得前面两个网站都还无法满足你的需求，你还可以去 Storyblocks 这个网站。不过这个网站是付费的，但是它会有更多的视频素材和图片素材。如果你有看老高的影片，你就可以看到很多视频素材，老高都是从这个网站拿来用的。我推荐的图片素材网站是 Unsplash。Unsplash 是一个社区，任何人都可以在此分享高分辨率的照片，供所有人免费使用。我最喜欢的功能是它可以用图片来搜索图片，意思是说，当你已经找到一张图片了，但是你想要有更多的类似选择，你可以用这张图片去搜索更多类似的图片。你可以点击搜索栏的这个图标，然后放上你要搜索的图片就可以了。我就试试看这一张狼狗的图片，它就可以提供我更多类似的狼狗的图片素材了。合适的背景音乐能够让我们的影片提升几个档次，能够给我们的影片带来活力，营造气氛，增加观众观看影片时候的体验。但是有时候选择音乐对于 YouTuber 来说是一件非常困难的事情。如果我们想使用一些流行音乐，在没有获得版权的情况下，我们所获得的收入都是完全归音乐创作室所有的。最保险的方法就是使用 YouTube 音乐库。你可以在 YouTube 工作室左侧的菜单看到有一个音乐符号的图标，就是 YouTube 音乐库了。你可以选择不同的曲调、流派和乐曲，找到合适的音乐之后，你就可以点击最右边的下载，就可以免费的试用了。除了音乐之外，这里还有提供音效，有10几个类别供我们选择。如果你是刚开始经营 YouTube 频道，然后对音乐没有非常大的要求， YouTube 音乐库可以完全满足你的选择了。但是使用 YouTube 音乐库的缺点就是这里能够给我们选择的音乐比较少，而且很多人都在使用相同的音乐。如果你想你的音乐比较独特，仅仅使用 YouTube 音乐库里面的音乐是完全不够的。Epidemic Sound 是一个付费网站，你可以购买音乐的使用权，你可以按每个月支付费用，或者是按年支付费用。在购买了音乐使用权之后，你就可以免费的下载这个网站上的34000种音乐和64000种音效。你可以使用这里的所有音乐，不必担心受到音乐版权的警告。在这个网站上，你可以根据音乐传达的心情来分类，可以说你想要找的音乐在这个网站上都可以找到。除了音乐之外，它还提供几十种的音效给我们选择。如果你想要使用高质量的音乐来提升影片的整体效果，我建议大家可以先去免费使用这2个计划。即使你决定以后不再使用，你之前下载的音乐也不会收到音乐版权的警告的。DoSound.com 逃生网是一个下载音效素材的网站，你可以在这里搜索到各种音效，然后直接下载。
我给大家一个建议，就是在下载任何素材之前，先查看详情才是最稳当的。我就打开这一个音效的详情看看，这个是 CC0 公众共享许可协议，你还可以点击 I 查看更多详情，这里有对不同的协议的注解。具有这个0符号的，你可以免费下载、商用和不需要注明出处。如果你们要用其他符号的音效，就要注意查看它的许可协议。逃生网也可以免费短音频。直接选择你喜欢的音乐风格或者情绪类型就可以了。另一个我推荐的音效素材网站是小生平的免费下载音效。每次我找不到我要的音效，都会来这里找，因为这里提供的音效都是无版权和免费的，不需要查看详情就可以直接下载。而且我觉得这里的音效是最齐全的。Clip Max 是一个提供免费贴图素材的网站。你可以在这里找到很多透明背景或者去背的贴图，这些贴图加在你的影片上，可以更丰富你的内容。你可以在它的主页看到有很多大平台的图标，以及很多热门的贴图。SuGIF 是一个提供 GIF 图的网站，你可以在这里找到很多免费下载的生动有趣的 GIF 图。我最喜欢来这里找不同的表情包，我觉得这些 GIF 图或者表情包可以很大程度上带动你视频的情绪，让你的视频更加分。手机版的有另一个平台叫 Giphy， 这是一个英文版的平台，但是我觉得它提供的 GIF 图会更多更齐全。Avatar Elements 是我非常喜欢的一个网站，因为它是一个一站式的网站。以上所有网站所提供的素材，这个网站都会一手包办。如果你好像我一样不喜欢为了找不同的素材，然后去不同的网站搜索的话，你就会喜欢这一个网站。虽然它是一个付费的网站，但是每个月你只需要付16块半的美金，就可以无限量的下载这个网站的所有素材了，不需要查看详情，也不需要担心版权的问题，都可以轻松找到你要的素材了。现在我就一步一步的分享给你，我如何在网上找免费的资源去找一个 YouTube 影片，过程只要几分钟。当你看完这个频道的话，你也会知道怎么做。这个影片的内容是鼓励人们做事情不要轻易放弃，而是要坚持到底。那我们进入 Pexels 找一些视频素材，我们可以搜索健身或者运动，然后我们可以找看看哪一个视频会比较适合，找到了就把它下载下来。那么我们现在再去搜索成功，因为坚持到最后就会成功嘛，所以我们就下载一个，然后再去搜索求职和失败的视频就可以了。接下来就去找背景音乐素材。这是一部励志的影片，那我们就找励志的曲调吧。我们再看一下哪一首歌比较适合。那我试试看这一首，还不错。那我就选这一首吧，把它下载下来。然后我们再去找配音的网页。如果你不要用自己的声音的话，你可以来这一个网站免费帮你配音。我就把之前已经写好的文章放在配音的文本这边。每个人追求梦想的道路都不容易，挑战与挫折在所难免。有的人可以迎难而上，有的人却中途退场。然后你选择下载就完成了，所有的素材都已经到手了。你有你自己的剪辑软件，把它剪辑进去，你想怎么去拼接就怎么拼接就可以了。你只要用以上的方法融合在你的兴趣和你所擅长的内容，就可以做出一部 YouTube 影片了。不用担心你做的不好，只要先做出了第一部影片，然后再慢慢优化就可以了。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内容和这个网赚方法，别忘了为这个影片点个赞，然后订阅这个频道。我是一本，我们过几天再见，拜拜。